哇，认真吗？干，真的假的啦？100万，100万的，100万，来，科比100万的。我可能4月份4月1号才会来的。小司机车祝大家新年快乐！ご覧の番組はしあおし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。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 ，Ultra-S3， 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。耶！哦，虎烂，然后是虎烂刮刮乐第二弹，先弄完泰山，再弄科皮，所以这个我们就看看科皮刮到的是什么样的反应，好吧 ？Let's go！ 耶！哎。大家过年都流行拍刮刮乐的影片，一本两本这样子刷。不好意思，我们预算有限。我这次呢，我去买了5张，祝你中大奖。科比是刮刮乐当中的翘楚，而且你别让你拍完不过瘾，再去买整本回来再拍。如果中，我就去买一本。啊、哦，那这个我们看我们有几个人，1、2、3、4，哎，刚好5个，来来来来，一人就发1张了哈，来科比先，好，来来来来。刮了啦，好吧，他好苦瓜先，大家来啊，苦瓜先，哎、欸，他这个是刮怎样？刮出3个相同的金额，好、哦，3个呀，100了，啊，没了啦，这看就知道崩了，哇，200块，哇，我没错，哎、欸，阿哥，访问一下柯P啊，从以前到现在，你刮刮乐，你觉得赚得多还赔得多？嗯，差不多嘞，平均，哎、欸，那他运气还不错呢、啊，我都是赔比较多呢，哎、欸，旁边一个200了，掌声鼓励，那你回本了。回本的，来来，100万的，100万，来科比100万的，想恶心啊，100块啦，啊，100块啦，啊，我恐怖，哎、欸，怎样啦？怎样啦？有啦，看有2个100万的，啊，一定没有的啦，就那2个而已，看这都这样设计的好不好？你们这太乱。是100万还是真的假的？10万而已，不要害羞，10万吧，少一个零呐、啊，北七哦，靠腰，算一下零是不是都一样？100万是几个零？6个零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哎，啊，看一下，小啦，熊厚熙啊，哎、欸，我先拿走，熊厚熙啊，是假，好难啊，干，我的口啊，不要，阿呆帮我验，阿呆说有中就是有中，哥，怎么会算啊？百千万是，哎、欸，赔成100万真的啊，再看一下，耶、yeah, ，俊哲有份吗？都可以啊，拿去花，耶、yeah, ，平分，耶。哎、欸，真的假的啦？哎、欸，我是买人呢、欸，买人无卡济吗？还要扣掉，还要扣掉那个28，好28，啊，这样是多少？28，80万，一个人10万。你上济刮过偌济？1万多而已吧。哎、欸，啊，今年开春你都安尼啊，啊，后边刚爱国胜，啊，你要再买一本吗？你要再去买一本吗？如果中，我就去买一本。还是我们豪刮80万刮刮乐，直接再去换一本。哎、欸，这也是可以彩券行吗？没赛吧？可以，没赛。彩券行刚无卡济钱。要去银行。啊，银行关了吗？关几点了？关了，来不及了。现在啊，真的祝大家这个龙年行大运，跟科比一样好运。你在处理惊了，我卡说你耶，我们当巴豆哦。我先讲哦。好了，那个说一下吉祥话，科比，哎、欸，科比这个吉祥话是最准的，要让他讲。让龙年大家拢起钱。耶、yeah! yeah!。老板，安怎啊？老公站着痛啊，小朋友，哎、欸。有什么事吗？你戴眼镜变小师了吗？小师不是这样吗？小师是一个优良的中古车商，不是吗？那你换戴这个试看看。哎、啊欸，老铁，我有没有保持力？你保持身份地位啊？哎呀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哎、欸，小伙子干啥？哎、欸，我主要去做哈。哦，咱讲真诶，大概7七8八就好啊。哎、欸，对了，眼镜人很好吃呢。当然，小师汽车专属眼镜，请看下方链接，赶快去购买哦。你们这些穷人啊，想要抓逼是吧？那就到小师汽车专属连结，有这个坡下哥专用款，还有这个什么小师汽车的这个什么，哎呀，那车卖太便宜啦，那什么汽车啊？哎呀，我都买了高级车，也没买过什么二手车啊，好不好？反正买眼镜就对了，好不好？你们唯一买得起的东西嘛，咱们下次见啊！我的腊肠呢？哎，腊肠呢？小五。帮我看一下，我这样中多少？3个包含奖项，哇，认真吗？
真三个相同，我会不会有点看错？奇哥，帮我看一下，老板发给我们的刮刮乐，要怎样？猜一个数字吗？不是猜个数字啊，你看一下我有没有中，因为我不相信有没有中。一百万有三个，所以是对吧？对，一百万，明天就不用来上班了。好，高贺，我高贺伟啊。这个看啥呢？什么呀？看一下我中偌济，我看我目睭花、目睭蒙、目睭雾。干，真的假的啦？真假的啦？真假的啦？这就对啦，我哪都有看的啦，干古波罗拢是希望你有看，我妈才要换奖啊，明天要去换奖了啦，我可能四月一号才会来的。要死啊！可以，这边可以换奖吗？三个想。个十百千万十一百万，真的假的？真假的吧？真的假的？一百万哎！我明天就会兑奖了啦！嘿，怎么爽？给我庆文，我哎，这个谢谢，哎，等一下，我中没去，哈，你真的中一百万？我要去换奖啦！好好哦，要扣税哎！管他的，赔他税都可以了，扣税。太扯了。丢下面 ，OK 啊，好了，那你问一下，哦，赞助你几来加了的，一百块而已嘛，对，一百块，好，一百块，其实是，哎，你被整了，我刚刚是两百，你是什么两百？那有被骗啊？刚刚你被整过一次，你是第二个，是第二个，哦，是哦，你刚刚有想到一百万你要干嘛？烂，一百万哦，一百万也不能干嘛，真的是不能干嘛，哎，连装潢钱都不够。他们觉得怪怪的。有啊，照理讲应该有个 QR code。哦，要扫 QR code。这边有一个小的 QR code， 就是你兑奖就这样，有没有中奖？对啊，这边要有一个 QR code。好烂哦。好不开心哦。被整的会开心吗？刚刚中五百很快乐。他那一趴，我是以为是真的，所以我刚刚以为五百是真的，所以刚刚在兑奖的时候，我还把五百块那个收起来，等一下下班要去换。下班去换了。假的。耶，新年快乐。其实我已经知道这是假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在刮的时候你还没生呢，这是两百块，对不对？对，两百块的头奖是两百万，一百块的是一百万。啊，我爸爸的就我爸块，一千万的一千块，两千万的就两千块，搞啊骗！我的挂件你还没生呢，对啊。蛮帅的，不错，蛮帅啊，对啊，意外的，蛮搭的。人帅配什么都帅，哎呦，就决定了去公司熬一个。好，不是去买一个，去凹一个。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 ，Ultra Dash S 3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。